为什么猫咪早上那么粘人？一、担心。猫和人不同，猫的睡眠时间很短暂，大部分都是浅浅的睡一会，而人可以保持好几个小时的集中睡眠，所以猫咪很多时候都无法理解，所以就担心我们是不是挂掉了。二、饿了，猫咪睡了一觉后，吃的食物也消化的差不多了，所以找到铲屎官，把铲屎官当成自己的朋友、亲人，贴贴蹭蹭，撒娇让铲屎官给它食物。三、无聊，有些主人早出晚归的，陪伴猫咪的时间很短，再加上铲屎官睡一宿没和猫咪交流，猫咪会感到寂寞，只有早上一点时间，它能够黏着你，跟你增进一下感情，蹭着你闻着你的味道，比较有安全感。